然后我们这边已经做好37针了，38针在这里，一样是勾上面一条线，转弯的地方要这样勾。我做第一个圈圈在这里，然后第二个圈圈紧一点，第一个圈圈松一点，右边的圈圈比左边的圈圈长，它就会比较偏正方形。如果你两个圈圈，如果你第一个圈圈就勒很紧的话，你这样就勒很紧的话，你的图案就会比较偏正方形。那如果我们把它第一个圈圈放松一点，然后第二个圈圈就要挤，这样它的图案就比较偏正方形一些。就勾这个线，就勾这个线。
这样也完成了，对一下图案。这个是3个红色，然后空2格白色，1个红色，空2格白色，然后4个粉红色，4个粉红色在这里，然后就这样，一样3个1个都有对到，然后这边要空5个白色。然后接下来步骤都差不多了，我就不过多讲解了。然后就在上面侧边的话继续勾，完成这一圈。勾的地方，一样这样勾到这里来。这个完成之后呢，我们就在最后一针上面引发，然后结束这一行。然后剪线。大小就差不多，跟这个袋子差不多一样大。
放在里面的时候就是这样。然后我们要把这边缝合起来。缝合这边的时候呢，这个线头要先把它放进去。